你螺丝快掉了是不是？啊？你螺丝快掉了是不是？没有，手底下。我要帮你，我有工具，要不要帮你锁？我有工具。我刚才换轮胎呀，他没有救火啊。这个吗？对。谢谢啊。不会，这台工具就是要帮助需要的人。因为我刚刚去换轮胎，我骑了怎么了？有声音。谢谢。这3个没锁好。他都没有打紧。对啊，没有，他刚刚是完全没锁，我骑了骑走了才发现。应该要用电动打一下。还有这个，可能他忘骑漏掉。太扯了，这个很危险的。对，因为我轮胎才刚换啊。OK。好，谢谢。不会，非常感谢。这样太危险。